hate to say, but it's just that love hurts so hard. And sometimes I don't know who we are. Hello everybody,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大家不知道可不可以看到，大家可能可以从余光看到后面的行李箱，因为我今天晚上就要去机场，然后就要回香港了。 Yeah， 时光飞逝啊，十天就这样过去了。那我这次来刚好是碰到 Thanksgiving 跟 Black Friday 嘛，所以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次在 Black Friday 的战利品。那这支影片 not sponsor， 全部都是我自己买的，单纯以分享的心跟大家拍这支影片。那我就不照时间顺序了，我就从我身上这件好了。它是一个 Adidas 的 oversize sweatshirt。 我们当时在 Napa 其实很赶时间，所以我只是路过的时候看到这个颜色觉得蛮好看的，我就去试。哇，一试了之后就非常非常喜欢，然后它的 oversize 又 oversize 的很好看。我不觉得我像一只蝙蝠吗？我现在加快速度，因为已经4:30了，等一下很快就天黑了。因为我这次背过来的是这个 donut 的后背包，但是它的拉链被我弄坏了，再加上我换了一台16寸的电脑，所以我想买一个就是可以很舒服的背着很重东西的后背包，就被我找到了这一个 backpack。 它在全黑的包包里面马上吸引我眼球的是什么呢？就是打开之后它里面有没有看到淡淡的很漂亮的蓝绿色，它里面整个功能性跟它背后这个支撑力感觉也都不错。跟你说我现在被一眼传染，因为它现在很着迷一些很 functional 的单品，所以像包包上面有这种扣子可以另外再扣东西，它都觉得很棒。然后呢，我在结账之前就看到了这个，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午餐袋，就是可以摆午餐。这个包包打完折税前大概是$15，然后我身上这件 sweater 大概是25，然后这个是$13。Calvin Klein 的折扣也是非常非常的多，基本上整个店都是 50% off， 然后有一些还会有就是 extra discount。 对，那我自己就入了我之前一直很想买但是都买不下手的他们家的 underwear， 这样子4件是$40。另外呢，我也入了一件就是有点这样 bang， 但是穿起来的质感很舒服的一件毛衣，它本来是大概$80，然后我最后入手好像是$30吧，大概1/3的价钱。好开心，好开心。然后我跟你说 ，CK 还有非常非常便宜的那个 sweatshirts 跟 hoodies， 但是呢，我实在是太多类似的衣服了，所以一眼就跟我说，你已经有了，你不要买。我说好，一眼后来也入了一件这种灰白色的毛衣。哇，他的衣服好大，完全可以遮住我。但一眼在 Nike 买了一个足球跟一个篮球，我都不知道他打篮球，我也不知道他踢足球。我觉得我重新认识了他。再来呢，我来讲一下这个好了，就是我上次回 Berkeley 的时候，我买了一个这个钥匙圈。这钥匙圈呢，这个是什么？大家都知道吧？随时随地都可以开啤酒，是不是很方便？这次 Black Friday 我有一个很大的目的，就是去 Bath & Body Works， 因为他们有一个我自己非常非常喜欢的一个蜡烛的香味，我之前也在其他 Vlog 都有提过，那就是这个。不是你Fireside， 今年他们把这个包装再升级，所以非常非常适合就是送礼物，或是你单纯摆在家里都觉得很好看。Amazing， so good。 他们就是买三送三，所以我一次买了6个蜡烛，毫不犹豫我就一进店里面就这样，我要这个，然后一次抓了6个蜡烛去结账。那我总共入了3个 Fireside 这个味道怎么讲，它有点烟熏的雪松味，是我觉得非常非常适合在冬天里面点的一款蜡烛。那个房间里面的味道会觉得好像大家围在那个炉火旁边，就是一起取暖啊、聊天啊，就很温馨、很温暖的那个感觉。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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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喜欢这个味道。其他三个呢，我就是在店里面就是到处闻闻看有没有什么我觉得还不错的味道。White Barn 的系列我还有买一个 Rose Water and Ivy。再来下面两个都是 Bath and Body Works 的，这个叫做 Land of Snow， 你看它的 design。好漂亮，这个是 Bath & Body Works 的 Vanilla Birch， 它让我想起我刚到美国的第一年住的那个 apartment 的走廊的那个味道，是不是很 random？ 但气味对我来说就是很容易会让我回想起很多的故事跟情境的一个东西。在那天 Black Friday 我也入了一个这个 Beanie， 大家应该已经看过我戴了。那这个呢是来自一个纽约的品牌叫做 Rag & Bone， 那如果有在关注的人就知道他们家的衣服其实真的不是那么的便宜，但那一天店里是有折上折，所以像这个好像本来是大概$95吧，crazy， 一个 beanie 95，但后来买是大概$30，所以也是大概1/3的价钱。这个 beanie 真的很 soft， 然后我很喜欢这个颜色，它可以搭配我任何大地色系的衣服。
我们那天不是去了 Napa 嘛，在附近的一个选物店叫做 Maker's Market， 我还入了一个杯子，锵锵！我不知道，我那时候看到的时候就很喜欢这个设计跟线条，然后伊恩也买了一个 mug， 然后它这边有点小小凹进去的，没有，所以就可以这样子拿着喝东西。最后我们路过那个 Anthropology， 我买了一个订书机，它是一个很有质感的订书机，各位。再来，我知道这个超级 random， 但是你知道我找到什么吗？ Tweezerman 的 Eyelash Curler， 我之前那个用了三四年，然后坏掉了，然后我在香港怎么找都找不到它，然后这个 Tweezerman 呢，是我用过所有的睫毛夹里面最好用的， hands down 最好用的。结账之前，眼角瞄到它的存在，我说：哎呀，你怎么在这里呢？马上立马入手。以上呢就是我这次 Black Friday 的战利品，好像唠唠叨叨也讲了很多时间， amazing。因为我这次有买了那个酒，想要带回去，所以我现在想办法保护它。然后我们的做法呢，就是把它装到我们外套的袖子里面。Very well protected。然后我们用 beanie 包住了另外一块。One, two, three. Are we safe enough?I don't know. Watch all your room 喷出来。Yeah. 但这个戴上去我就看不到了。你可以再戴眼镜回去。You. All the serums. Respect. Ooh. Hold on.我这次来还有一件事情我很想做但是没有做到的是什么呢？那就是布置 Christmas tree。 Why? 因为 real Christmas tree 很麻烦、mm-hmm. 然后很大，所以 instead 我们去买了一个 fake 的 Christmas tree。 它是什么来的？姜饼屋吗？ Gingerbread? Yeah, gingerbread cookie. Are you ready? 但是我今天晚上就要走了，所以你就要自己一个人吃掉所有的 gingerbread。Are you ready? Oh my god, 好多哦。Oh my god, 好多哦。Oh my god. 祝我们 Christmas 快乐。祝我们 Christmas 快乐。Okay, wait, squeeze a dollar. Okay. Okay.We're so screwed. 、Ah! It looks like poop. Merry Christmas. Merry Christmas. Oh, white Christmas. I'm dreaming of a white Christmas.Now it looks like Christmas. 你以前相信有圣诞老公公吗？嗯，不相信。Why? 因为圣诞老公公给我 SAT prep book。真的、啊？嗯。Jingle bells, jingle bells, jingle all the way. It is too.这个就是我们今年的圣诞树，蛮漂亮的。Nice. Merry Christmas, everyone. Merry Christmas. Ian, 加油！哦，又多。我们刚刚测试27公斤，这才27吗？好变弱了。Had to ask a question if you happy, girl. I'll change your mind anytime in this happy world. Let's go and kick it, you and me, and see what love will find. Cause girl, I bet you love some tugging on the motherfucker. 快点，我入关了。刚刚 drop off 那个行李花了很长的时间，然后在过行李的时候，因为我的随身行李有蜡烛，所以他们就是一定要重新验过一次。But anyway, 我进来了。Hold up a week up after that, believe we started dating. My heart was racing, but never felt my time was wasting. My mind was chasing, ain't no debating. I'm feeling you, and trying to get together, figure out what to do. Even after some disasters, we were making it work. 现在桃园机场准备转机，然后大概还有3个小时就要登机了。我真的是三过家门而不入的最佳典范。
It's been a while since we talked. 今天是我回来的第二天。我这次回来一样是从美国先飞台湾，然后台湾再回香港。因为现在好像还是没有从香港直飞旧金山的飞机嘛。不过anyway，这是题外话啦。我这次回来就是遇到我最大的噩梦，就是我的座位是在中间位。如果是两三个小时，其实也没什么差。但是我飞了十几个小时，然后在中间那个位置就是你整个人是要缩在座位上面嘛，你不能够往旁边靠，然后你也不能很自由的，就是怎么起身要走出去上厕所什么的，反正就很不方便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次去美国一样是基本上从头睡到尾，我每一次都是就是发现那个灯亮了，大家在吃东西的时候，我才就是眼睛还没睁开，先打开那个吃饭那个板子，你知道吗？可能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其实我好像没有什么时差。Oh, by the way, 我今天穿的是 Forky, 你不觉得很可爱吗？我觉得 Forky 应该是我喜欢的动画人物里面的第二名。我第一喜欢的是 Olaf。我那天跟伊言在讨论我们的狗要叫什么名字，然后我们想了很多什么 Billy 啦，反正就是很多我就是都不怎么满意的名字。然后我们最后就想，以后就叫 Olaf 好了。我就说好。特別想拎出嚟介紹啫，你好耐啦，你買咗好耐。係啊係啊，上次台灣翻嚟嘅時候。跟住咧係鹽西嘅啤酒啦，which 我係一個鹽西嘅愛好者啦。介紹緊鹽西啤酒，呢個唔關事嘅呢個。但我想講，我啱啱飲咗，其實冇乜鹽西味咯。但我想，我想聞一下。冇啊，冇味。冇啊，好似冇啊，但係真係好。Hannah。它完全沒有鹽西味，但它的苦澀味有點重咯。我等知名美食博客問一問先。Keep doesn't share food。再賣廣告。想翻一個。冇啊。唔係飲落去真係有第二。好啦。佢唔係鹽西味。菜味咯。菜嗰個腩嗰陣味啊。Eta on your way. No musana hey. 跟住點樣咧？得得 on your way, your way. 得得得得得。Bye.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 You don't know true love until you